愉快少年是最佳合唱金曲，愉快少年是最佳合作金曲。只有上半场简纯期待值领先的队伍才能够获得本次最佳合作金曲的奖项。究竟是哪一队呢？我要你的爱。结果就是我要你的爱，我要你的爱。有请获奖者上台领奖。各位，恭喜恭喜。 OK， 来分享一下获奖感言。再见。好开心，因为可以拿到一个奖，然后这么多人喜爱这首歌，我真的非常开心。哎，站在上面然后看下面，然后你们坐在下面确实有点感觉不一样。然后希望之后每个人都能够上来一次，好不好？